踹的时候，我舔了一口筷子，我就开始麻了。这一个就是传说中米沙嫩的八，八就是最高等级的辣度。然后我等一下会一开始就先挑战这个。在万隆市区近期开了一家夯店，号称印尼第一辣面，品相简单，价格实惠，却随时高朋满座，外带络绎不绝。究竟它有什么魅力？就和 PJ 一起来探探虚实。现在因为内用的空间已经满了，所以你只能在这边，他们暂时关闭起来，只开放外带。那等一下呢，有人出来，那可能再叫你进去，就是交换的概念。等级要跟他讲哦。哦，那饭。Yeah. I'm going to be Iblis level here. I'm back.不是拉面哦，是辣面。是拉面，不是辣面哦，是辣面。怎么有越描越黑的感觉呀？它是从中爪哇跟东爪哇崛起的一间很有名的连锁面店，然后现在呢，在西爪哇也可以看到，所以我们今天来的就是万隆分店。目前呢，应该有八个城市都可以看到它的分店，其中 Mi Iblis 就是恶魔嘛。它是零到八的那种辣度，也就是说你可以选只有零的，就是没有辣的。恶魔面我们是点四，然后来试试看它的辣度。它的热门程度可以说是一位难求，根本是这边的网红打卡餐厅景点，特别受到年轻人又是大学生的喜爱。我觉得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经济实惠，每一样东西都在10000块以下，就你可以点很多样，却很划算。花不用台币的25块就可以吃饱，感觉很棒。然后还可以坐在这边用插座用网络，比星巴克还要。对啊，它的官网说这是它的主打哦。哇，也太梦幻了吧，这颜色。你看这个比梦幻还梦幻，难怪这女大学生超爱来啊！我跟你讲，普遍80%都是女孩子，男的是陪你过来的。我们这桌好像也是。这个柠檬汁也很漂亮，好。我很好奇这一粒一粒圆圆的是什么？水果球吗？绅士球。我觉得它很像公主的，它的口感像一颗小小的球的果冻，然后里面还有一点点汁啊，就吃起来好像谈恋爱的感觉。因为它主 key 是柠檬，还不错。而且你们喝这边的饮料记得要先搅拌，因为通常下面都是糖。他们都是用渐层的方式来制作的。这饮料叫做真的如我，见得如我。来让大家看一下饮料的底部，底部就是加了很多精皂。它第一口下去有荔枝味，真的、哦、黑黑的，就是青草。然后它底下是以炼乳为主，所以甜度都在下面。那另外呢，其他就是水果，水果切片，然后还有刚你说那个像恋爱滋味的球。它的点心呢，是以蒸笼的那种形式，主要有六种选择。炸物为它的主轴。第一个我们要吃的是乌当蓝蒲蛋。那为什么叫蓝蒲蛋呢？很明显的就是它的外观非常像黄毛丹。那我们先来吃吃看。哇，好脆哦！太乱喷了。中间是以那种面团为主，虾子其实是一个调味，所以你下去的口感，它大部分都是那个面团的嚼劲。就看起来像鸡块的东西，它是乌当个旧，里面顾名思义就是包了 cheese。极力推荐，因为它有点像蓝带鸡排的那个概念，里面就是一块 cheese 在里面，有没有很明显的感觉？它的 cheese 在嘴巴，的感觉。但我的还会喷呢。我们要尝试的就是它的恶魔面，辣度四。我们之所以点四呢，就是因为它算是一个中间起踹的时候，我舔了一口筷子，我就开始麻了。会很辣吗？有后劲，有后劲。它恶魔是甜辣的，它的甜可以中和一部分那个辣度，可是像我刚刚讲，它的后劲很强，会慢慢的开始蔓延，然后到最后你会开始想要喝水去冲淡它的那个辣，这样子让我有点担心刚等它那个八。它这个面呢，大部分都会配一些像包肉馅的那个馄饨，炸馄饨，里面包的呢是肉浆，
然后因为它肉浆含水分还蛮高的，所以嚼起来并不会干干的，还蛮有那个湿度，外面真的弄得很脆，有点像那个菜锅饼。这一个就是传说中米沙登的八，八就是最高等级的辣度，然后我等一下会一开始就先挑战这一个。这是他们唯一超过10000元的产品，看来多放辣椒酱还是需要些成本的。我算是一个吃面狂人，所以对面的一些色泽啊，还有它的口感以及它的 Q 度，我非常的讲究。拉起来的时候，那个味道就已经冲出来了，我想应该很可怕。但是你的疤都在周围啊。七窍生烟，我跟你讲，超级辣的，你根本不用把这边拌进去就很辣了。我觉得旁边那个可能有1/4罐的辣椒酱，它的辣真的会冲脑门型，你知道吗？头皮已经开始发痒了。就不要只是很久没洗头才发痒。它这种辣椒是非常直接可以看到辣椒皮、辣椒筋在洗掉，哎，你不要想说它都在旁边，其实它都已经把它拌进去了，只是这一头没有拌进去而已。然后如果你想要挑战的话，就可以把它全部吃掉。我现在整个舌头，我已经没有知觉，感觉到它在动那样。你看，受不了了吧？非凡人所可以吃。吃生之前，我们赶快把它拍完。你那个旁边那个都拌进去。然后还能够吃的是超级耐辣，它的面条口感我觉得其实蛮像甲鱼的，嚼劲够，很够。哦，我嘴巴真的受不了。你一家很厉害的名店，你可能卖东西很简单很单纯，可是你就可以卖出人气，卖出业绩，这样。所以它面有3种，点心6种，就这样。你流鼻水了，这一个恶魔呢，它的胡椒味比较明显，所以它就是属于那种比较那一点点邦嘎米的那种胡椒粉的味道，然后也很像邦嘎米的那一种小鸡。好，邦嘎米拿来拌辣椒。对，然后另外一个沙蛋，不是沙蛋面，它就是纯粹感受辣的那种。所以这两个是截然不同的，一个是甜辣加胡椒，一个是纯粹吃辣的东西。印尼第一辣面，价格亲民，也噱头十足。除了可以挑战自己的味蕾，还能吃出各种印尼本土风味的影子，难怪在年轻人的圈子如此受到喜爱。喜欢吃辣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最后，面对天使、恶魔和撒旦的呼唤，你选择哪一种呢？介绍完毕，感谢收看，我们是 PJ 大侠，下次见。